之前有疑问，说我右眼失明对生活有没有影响呢？答案是有的。首先跟铲屎的玩耍的时候，我会观察不到右边的障碍物，甚至是忘记右边有障碍物，从而导致撞墙。还有打架的时候，单个眼睛不好对焦，导致反应慢了半拍，结果老是挨打。总的来说，瞎了一只眼对我的生活影响并不大，或者说没有，反正影响不了我拉小提琴。